很感恩的看到了昨天三拿减灾希望工程开始了，这个学校呢也是来拜托慈济能不能把这个学校呢改建，为了孩子的安全啊，我们也接下来也为他呢改建。昨天动土啦，相信这个学校也会很快呀、啊，就让他又是呢啊美而健壮哦，那孩子们呐、啊、就可以呢进入了安全的教室里安心读书。那其实呢，我们从3年前呐、啊，这屏东啊开始，好，我再提起啦。现在呢，地大不调、四大不调等等，那我们的委员，那就是孩子的阿嬷，她听到了就说，靠近师父的身边说：“师父，我嘛真烦恼呢，啊，你烦恼啥嘿？啊，阮孙哦，读书会读好，就是师父。”我真烦恼的，就是师父拄则讲，万一那地震啦，吼、哦、啊是安怎？伊讲哦，啊，迄铁筋拢已经红门土落落来啊，就看到真担心地动呢。那万一啦，吼、哦、我真担心。安尼，我转来呢就开始就说。请营建处啊，去绕一下，去看看屏东的学校老旧到什么程度。果然他们去了啊，就真多囡仔好好其中来评估了以后呢，真的要优先呐、啊，赶快及时改建的。有五间哦，那就这样子，很快。就在1年半呐、啊，五间学校哦，那焕然一新呐、啊。今年的年初呢，孩子已经呢搬进了新教室里读书啦。刚刚我们看到的围楼教室，现在所看到的足勇敢的哦，很壮的。学校啊，那的美，又是巩固的学校。现在呢，台东有9所，我们也在工程中啊，这都是减灾工程。花莲呢有6所，也是在工程中，还有几所在补强，还有呢几10个学校的。这个厕所都在呢改建哈、哦，还有呢，这苗栗呢县长也是啊来提起了有几个学校也需要我们再评估啊。那实际为了减灾，所以我们呢期待着。教义的学校，这是孩子的受教的摇篮，要让他们呢很安全的能安心得到了这个知识教义，这都是我们现在呢真正的要提高警觉，要身体力行，采取行动，这种减低灾难了。万一有灾难发生，也无灾无难的过去。所以期待呢，人人平安啊！只要人平安呐、啊，这才是真正的人间家庭的福。所以现在啊，实际在进行中的呢，还有这么多的工程啊，
责任很大，不过呢，我们为了社会安全呐、为了孩子呢安心教育，慈济向来都是呢起社会用在社会，社会需要呢，我们总是呢义不容辞而去付出啊，这都是大家点点滴滴的爱心累积啊。那昨天呢、看到了花莲的慈中小毕业典礼，好可爱哦，很感恩呐、县长啊来祝福，那校长说话哦，都是呢充满了爱的勉励呀、接下来就是学生上台领毕业证书，哇，看到了幼儿园的孩子好可爱哦，那他们呢事先呢、要先向着师长、父母、姨的妈妈、爸爸们先致谢礼哦，好整齐这样的行礼如仪哦，他就可爱啦。那上台的时候呢，哇，好整齐耶！我一直很佩服啊，佩服这一群呢幼儿，他们呢几个钟头呢很自在哦，都没有一个呢乱动，好自在的做了如规如矩哦。这种的教育是怎么教育出来的呢？好整齐，看他们如小大人一样的哈、好，这种威仪啊。那还有呢，就是节目呢，学生自己编自己规划，由老师来指导，看成长的感恩，感恩老师，感恩他们成长的环境啊，这种的爱的能量哦，给予他们的伦理，给予他们的礼仪，给予他们的教育，他们呢把它唱出来，肢体表达出来啊，从幼教跟小学跟中学高中等于四个阶级的教育啊，融会贯通呢，在一场好、在同一个舞台上啊，哇，没个一个突出啦，你看我们的这么小的孩子跟大哥哥姐姐呢都是一样的哦，这尤其是司仪的那样大将之风啊，小学五年级男生，好、你看一下大汉机器呢，贴很高的，这脚底哈、贴得很高啊。那女的，就是高中二年级，这样配合起来的司仪呀、真的都是呢。很有大将之风啊，无够有一句话吼，叫叮当起来，真的感觉这就是未来的希望，明日之星啊！而且呢，用爱教育过来，我真的很感恩老师的耐心、爱心的调教，我更感恩呢我们的慈诚仪德从建校啊。复校啊，而且啊陪伴呐、从幼儿园一直陪伴到了高中，这样的一直陪伴孩子们的考试，高中呢今年呐、考大学的成绩都很好，那也有从幼儿园升到了慈济的小学，那从小学升到了。国中，从国中呢升到高中哦，那从高中呢也考上了慈大，可要知道考上慈大是不简单呐、
最重要的他们的生活教义呢，从小学四年级就带入了爱心关怀，穷困的人家，那就一路呢，从这小学、中学、高中，这以他们的成长过程呢，把他带入了可以投入社会帮助人群，啊，说来话长呢，总而言之呢，这样的教育，这样的校园，这样的建筑，那这样的人的爱的能量，所以我们的孩子呢，真的是可圈可点哦。